一个人干活就会想到各种各样的办法，通过支撑器辅助支撑，立装柜体更轻松。这种满墙电视柜有镂空，组装时两头各放一个，层板有了支撑，就可以往上叠加板子组装。后背板柜体都是先装中间，最后扣上左右侧板。这种旋转的支撑方式很稳定，通过旋转抬升的方式，可以很平稳的整体抬起柜体，这样就很轻松的插入柜子的连接件。有了支撑，柜体定位移动也就更放心。施工中使用场景很多，悬空电视柜的安装、悬空书桌安装的支撑、安装大吊柜都能用得上。